再来看一下这一盆红蚕花，这个花是一直在开，而且我发现它长出了这个侧芽来，而且这个侧芽的藤性很强哦。大家看这个枝条很柔软，等它再稍微长高一点，我就把它牵引到这个竹子栏杆上面去。再来看一下旁边的这一盆大油芹，大家看到没？上面长出那么多新的嫩芽出来，然后大家再来看这一个枝条。这一个枝条很长，而且大家看到没？隔了一两节就会有一个新芽长出来，然后头上的话很多很多芽哦。等这些芽都长大的话，那么这一棵大油芹的株型就很大很大了。这个大油芹生长速度还是很快的。再来看一下一棵株型很高的藤本浪漫宝贝。它现在已经开始运花蕾喽，这就是顶上那个最高的花蕾，然后底下之前说了它长出很多那种芽，这种芽就是会开出花的，所以这些小芽上面也都运了花蕾，看到了吗？所以等它们开爆的时候还是蛮壮观的。